我吃，今天我吃呀，我吃，有鸡蛋，我给你做好吃啊，这啥呀？这是啊？我给你串呢，我给你。干嘛？你不是喜欢吃的吗？不是，是吧？中文吃，这啥？米饭啊？这道吃。哎呀！米饭，我喜欢吃米饭。米饭好，米饭吃饱，有味道。这样对吧？香的美。你这个叫老头酒会的哈。